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家户户都开始打扫卫生了。其实第一个先做清洁的就是洗衣机，我家一直用的是这款清洁剂，后面配有使用说明，直接倒在滚筒洗衣机里，不需要放毛巾，直接开启筒自洁模式即可。不洗不知道，一洗吓一跳，洗衣机居然这么脏，真是应了那句话，洗衣机要是不干净，衣服全都白洗了。洗完太干净了，还没有异味。